大家好，我是阿罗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继续聊一聊我们的一个柴犬币的一个行情啊，行情。那今天的柴犬币呢，也是从最低05.07这个位置啊，今天也跟着大盘随之的往上拉到了这个736这个位置啊，736这个位置。那么柴犬币为什么今天会涨呢？那实际上呢是跟比特币的行情是相关的啊。比特币呢从26000一直的话呢不断的往上涨，最高拉到27000啊，27000。接下来比特币可能会继续拉到28000，甚至是32000，对吧？甚至是32000。那随着大盘的一个上升啊，那么我们的柴犬币呢也会跟随大盘呢也会不断的在上升啊，不断上升。现在这个位置还是很低的啊，很低的。大家如果有资金的话呢，依然是可以干嘛？还是可以在这个比较低的位置呢多多买进啊，多多买进。因为预计柴犬币呢会干到0.00001，对吧？4个01，对吧？那么呢，如果做大的买进的话呢，肯定能赚到一波啊，赚到一波。所以呢，针对于柴犬币的行情呢，我认为大家多囤一些就对了啊。现在呢，大盘马上要开始抬升，那么也会带动我们的这个柴犬币的一个抬升啊。目前来说，从资金来看呢，今天就是因为涨了一部分啊，今天有一些人在出金啊，出金，但是不用担心啊，不用担心。柴犬币的话呢，目前来说出量不是很大，我认为大家越跌我们就越买。真的，现在这些人在出金的情况下，我们买进就对了，一定要叫炒币也好，炒股也好，我们一定要学会叫反向操作，对吧？一定要学会反向操作啊，不要追高也对吧？一定要抄底啊，一定要抄底啊。目前来说，消息面呢，依然还是之前的一些消息面啊，没有更多的一个消息面。目前来说，柴犬币的行情呢，依然是跟随大盘的行情在不断的在上涨啊。所以呢，现货呢，我建议大家多囤一点。合约的话，大家可以开多了啊，可以开多啊，跟随这一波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可以持一波。所以呢，针对于这个行情啊，大家多买一些就对了啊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来继续看一下大盘的一个行情的情况。我们来看今天大盘的一个资金的进入情况。今天比特币呢，昨天呢有十几个亿的一个进场啊，然后呢最大的一笔的话呢，应该是20个亿啊，20个亿。所以呢，我预计啊，比特币接下来这一波啊，会抬得高高的啊，干到28000，甚至是32000都是有可能的啊。大家真的比特币这一波呢，我们要根据这个自己的一个，如果大家看好大盘上升的话，那么我们其实可以加仓一些跟随大盘上涨的一些币啊。那哪些币可以加仓呢？我这里呢还是给我的会员推荐的啊，像跟着这一波涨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能够跟着大盘上涨的一些优质币吧。阿罗这边推荐了14个啊，这里包括我们的柴犬币、狗狗币啊这些，对吧？还有我们的马斯克弟弟的，还有香港板块，还有 ID 的。这14个币呢，大家如果有资金的话，还是可以加仓的啊，因为它这些币呢能够跟随大盘的上涨啊。只要比特币涨1%，那些币可能就涨5%啊。所以的话呢，大家可以跟着我去抄底一下的币啊。另外呢，阿罗这个是阿罗老师的会员社区，如果你想进来跟着阿罗老师做的，阿罗每天都会推荐很多的优质币给到大家，还有一些信息面啊。那么如果你想进社区的话，那就可以私信阿罗啊。这个的话呢，就是阿罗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啊，在这里啊。大家可以添加以下的联系方式找到阿罗啊。进来以后呢，阿罗这边呢就都会推荐10个以上的百币给你啊，至少啊，还会送到的一套价值9800的 K 线课程啊。真的，我的会员呢都有赚到钱了，这个会员跟我赚了有几十万啊，这个会员跟我赚了2万多美金啊。好了，如果你想进社区跟单的话，那就私信阿罗就行啊。趁着大盘现在开始涨，大家要抓紧抄底啊。
好了，关于差点币我大概就讲这么多。